这些场景你是否似曾相识？秋冬季咳嗽久治不愈怎么办？来吧，好身体，天天有活力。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浙江卫视全新推出的健康生活指南节目《来吧，好身体》，我是主持人王帅。即将到来的秋冬季节啊，是呼吸道疾病的高发季节。有人一咳嗽就吃药，但是也有人说啊，咳嗽能自愈的呀。咳嗽了到底该怎么办？今天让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首先，让我们有请来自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第一医院的呼吸内科主任周建英主任，有请周主任。你好，欢迎您，周主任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浙大医院呼吸微重症医学科的周建英，从事呼吸内科的临床、教学、科研工作40余年，很高兴与大家见面。周主任，今天呢，我们一起来聊聊咳嗽这个话题。在我看来，咳嗽是非常神奇的。你看，我们每一个人从呱呱坠地开始，那第一个生理反应就是哭，那第二个生理的反应可能就是咳了，因为可能会呛奶呀。但是很多的朋友，说实话，在生活当中对咳嗽可能有这样那样的误区，认为咳嗽就是不好的，甚至呢，有些时候觉得怎么样能把咳嗽完全的压下去从您的专业角度来讲的话，是不是也存在着一定的误区呢？很多疾病都会导致咳嗽，但是咳嗽真的很影响生活质量。曾经有的病人告诉我，我咳嗽整夜睡不着觉，我咳嗽可能会尿失禁，开了好几家医院，好像我吃了很多药，那么咳嗽还是没有好的临床症状的缓解，那到底怎么办？有一些朋友他会觉得在生活当中一咳嗽就吃药，一种药吃不好再换药，实在换了2、3种药再不好再去找医生来看。您觉得这样的一种处理的方式正不正确呢？我自己想首先要了解一下咳嗽是一个怎么回事。如果仅仅是白天咳嗽为主的，晚上休息不太受影响的，而没有伴有发烧的症状的话，可以不来医院求医，可能有部分咳嗽能自己好起来的。等于说发烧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是不是？对的，因为很多疾病都咳嗽，因为呼吸道跟其他脏器不一样，它是个唯一跟外界相通的器官，所以呢，一个呢是感染，像肺部感染的话，一般都有发烧，包括细菌跟病毒。第二个呢，可能是这种环境的改变，烟雾的刺激或者 PM 这个指数比较高的时候，还有个呢就是家里养宠物的，养小猫小狗等等，所以这些因素都会影响我们的气道，所以会引起咳嗽的症状。这个举个很简单的例子，我们今年不是夏天很高温吗？我们一个女病人，她出去玩，她就喷了很多的这个防晒的，喷了以后2个小时就开始咳嗽，咳嗽以后就胸闷，然后这个时候来看病，可能是一些外来的一些刺激所导致的肺损伤，所以这个要看病。所以一部分咳嗽呢，它是一种保护的，还有一部分咳嗽呢，可能是一种器质性的。所以咳嗽是一种症状，它不是一种病。就透过咳嗽的症状，要想想我这个咳嗽到底对我后续的要不要去医院处理，这个是大家可能有个自我的识别，可能是比较好的。所以我觉得有几点一个呢，你比如说我仅仅是一些干咳为主的，可能也是突然发生的，一段时间以后呢，咳嗽没有持续加重，比如说我3到5天以后咳得很厉害，就后来就好起来，这个不要紧的。那如果我咳嗽有脓性痰或者是伴有痰中带血丝或者咳嗽的时候有胸闷等等，那到医院看的。所以按照自己的。接下来的一个环节，让我们请出健康助手谷小雨给我们总结本期要点。大家好呀，健康小助手谷小雨在这里画个重点。如果咳嗽的时候有浓痰，痰里带血丝，或者感觉胸闷憋气，别犹豫，赶紧去看医生。如果是没什么痰的干咳，也可以在医生指导下自己先处理看看。因为周主任您是专家，我们准备了几种声音，我们现场给大家来放一下，您看看您能不能判断出来这是属于哪一种咳嗽的？好，我们来听第一种咳嗽。
这是我们好像比较常见的一种咳嗽。对，它会非常用力，而且它这咳嗽呢一下子还停不下来的。这个咳嗽呢，可能我们要关注，就是上至到咽喉部这个部位啊，它有没有咽喉部位？咽喉的，而且这个病人他一定会说，我咳的时候我咽喉部不舒服，他不是痛，有一点比较就是很毛的一种感觉，所以这个咳嗽呢，可能要关注我们上知道的咽喉部的部位。好，接下来我们来听第二种咳嗽的声音。听着好闷呐。对呀，这个咳嗽呢，我们比较常见，就是我们有基础疾病的，比如慢性阻塞性支气管炎啊，或者支气管扩张的，有合并症的病人会这样的咳嗽，没有像前面这么脆，比较就声部发出来的。那咳嗽以后呢，还有一些回音，所以里面还有痰。哇，朱主任，您的这个听力啊，真的好厉害啊！好，下面我们来听一下第三种咳嗽的声音。他这咳嗽呢，我们听上去呢，咳了以后呢，有一些声音嘶哑，那还有一些空空的声音啊。这个时候你要除了关注我们下面的一些气道的炎症以外，还要关注我们有没有急性的喉炎。急性喉炎有的时候就咳了以后还会一声回声的，要非常小心。这个是个呼吸科的急诊。这个地方您给大家再进一步的科普一下，咽炎跟喉炎还是一样的，还是有交叉的？对。那咽炎的话，仅仅是一种咽喉部的一种我们看上去有点充血，喉炎的话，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它还是会有一些收缩性的改变，会痉挛。我们咽喉部是一个空气进去，它非常重要的一个器官，它一个痉挛一收缩的话，那我们就气就喘不就进不去了。所以它咳嗽以后呢，有的时候会有一种动物的，就是犬一样的会发生声音，这个要非常非常小心。咳嗽有这样的声音的话，那就要及时到医院去看了，要看急诊。我曾经有一次咳嗽呢，那个时候是感觉这个喉头的这个肉唇感觉有点病变，不敢喘气儿，呼气的时候不咳，一吸气就咳，对，这是由什么原因导致的？可能是有痉挛的关系。那有的时候大家有没有体会到，比如说你吃很有刺激的东西，就一过性的就是吃了以后，就像闭住一样的感觉，它因为有非常辣的东西刺激咽喉部以后，它引起这种收缩，那它是有原因的。那很多情况下，比如病毒感染以后，它也会出现一种喉炎一样的反应。就是平时咳嗽不要紧，咳了以后有一种这样的声音，你要小心点。好像有一些中老年人或者是哮喘的会有患者是有这样的声音的。好，接下来我们来听一下第四种咳嗽的声音。这种咳嗽，天哪！我作为孩子的家长最受不了的就是这种咳嗽。这种孩子的咳，很多时候比自己咳还要难受。特别年轻的家长一听到这种呢，感觉自己的心都在跟着他咳嗽一样一起在颤啊。有点像百日咳的咳嗽，有点像哮喘的咳嗽。就这样的咳嗽的话，那一定要包括成人儿童都要到医院去看。要医院药物的帮助下，它会引起这个小气道的功能能够改善，会恢复。家长孩子咳嗽他是最受不了的。那只要不是一种哮喘的，是急性加重的话，他1到2个礼拜以后，他也是会好的。咳嗽呢，我们临床上分成3种类型的，一种呢我们叫它是急性的咳嗽，咳嗽频繁发作3周，这个咳嗽呢往往见于一些呼吸道病毒感染啊，或者鼻窦炎啊等等。第二种咳嗽呢要关注就3到8周的咳嗽，我们叫它是亚急性的咳嗽。那亚急性咳嗽呢，临床上常见，比如说咳嗽变异性哮喘啊，这样一类鼻窦炎。第3类咳嗽呢，就是8周以上的，我们叫它是慢性咳嗽。有的时候是过敏啊，或者后鼻孔滴漏啊，或者是胃食道反流啊等等。所以你就分一下，我这个咳嗽到底哪种情况？那么眼下呢，气温随着秋冬季节的来临呢，发生了剧烈的变化。比如说前段时间还经常有35度以上，这2天早晨可能就20度出头。那么突然之间这样气温的变化，在您的门诊当中有没有一些病例是因为换季气温的剧烈变化而产生的？有，这叫我们呼吸道也是一个跟气温息息相关的一个器官。我们呼吸科的门诊的话，大概30%到40%在换季的时候都是咳嗽的症状为主的。那么还有部分病人呢，可能有其他的就是戒备诊断的过程。
所以在换季的时候，那咳嗽的症状加重，可能跟环境因素有关系的。那还有个呢，就是春季的时候，杭州梧桐树花粉开的时候，我们的呼吸道咳嗽病人蛮多。那冬季的话，病人发生也多。因为冬季的咳嗽过程当中，它可能咳嗽的这个原因，但是它是蛮复杂的。可能我觉得就是在人口比较拥挤的地方，可能会吃蛮多，病毒传播的也蛮快。所以呢，咳嗽它是一个最早出现的呼吸道的症状。所以我们有在讲呼吸道症状4大症状，一个是咳嗽、咳痰，一个气喘，最后就是发炎了，就是做肺炎了，是脓痰了等等，就这样一个过程。啊，我学到了。这样啊，我们讲了这么多，我们先考考主持人啊。哎呀，我小板凳坐好，准备要随堂测验了。如果他白天有咳嗽，晚上比较厉害，他没有痰，而且这个咳嗽呢又带有一种比较尖的哨子声一样的咳嗽，这样的咳嗽往往介于什么样的情况？这种情况，我之前是有的，个别的同学有这样的情况，他的咳的，这是不是一种哮喘的一种征兆和指标呢？对，非常正确啊。它是一种哮喘的比较典型的一种咳嗽的表现。那么哮喘它有哮喘的诊断标准。那么如果这个哮喘诊断标准没有到，但是这个病人反复有咳嗽，干咳为主的，有的时候还有一些气喘的话，可能是哮喘前面一步，我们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蛮多的，常见于女性病人，大概20几岁啊、40岁左右的女性病人，就咳嗽变异性哮喘，我们叫气道高反应还很好，那么另外一种咳嗽的话，它就是咳的时候，就是喉咙当中这有一些就是异物感啊，那么有的时候呢，也有一些鼻涕流下来这种感觉，比如说我会抽吸的动作，一咳嗽伴有抽吸的动作，这样咳嗽往往介于哪个方面出问题呢？这是不是病毒或者细菌的感染呢？我不太确定。这样的情况，因为有抽吸动作的话，它有的时候它咳嗽的症状可能是鼻炎引起的，因为鼻炎分泌物出来的话，它有的时候从鼻涕上，有的时候会后鼻孔反流，会流下去，所以流下去以后呢，它也会出现一些咳嗽的症状，我们叫它后鼻孔滴漏综合症，这个也是一个鼻窦引起的咳嗽，非常好，这个地方呢，主任，我想追问您一下，不光是我，包括几个摄像老师，我跟你说，也包括我们编导老师，从小都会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流鼻涕的时候啊，有的时候，比如说上课或者工作，不小心咽下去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是应该想办法把它咳出来呢，还是让它默默的就循环下去？那如果你咳不出来，咽下去也没问题，没问题，不要流到气道里去，流到食道里去没关系。那流到食道里的话，鼻涕不是包裹着很多的细菌，然后？但是我们的人体有很强大的功能，有菌堆在里面的，有很多白细胞的、巨噬细胞啊，它没问题。有的时候你吃不干净的东西，对吧？那更厉害了，它就开始腹泻，先拉肚子，肚子痛，厉害的时候它会发烧。你防御功能好，它就好了。我拉了1、2次，我水多喝点，休息1、2天，它又好起来了。就人体真的有非常强大的防御功能在里面啊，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级别的老师在上节目之前拜托我请教的。好了，我们已经解答了您的问题了，放心的咽下去，没有问题。那最好能咳出来啊，咽下去也没有关系，对，没关系，对。那摄像老师可以拿机器稍微点一下的。好的，解答了你疑问的。还有一种咳嗽呢，它完了咳嗽以后呢，又有一种反酸啊、烧心这种感觉。我刚才讲过了，这个咳嗽到底要考虑到哪些问题？那是您先前提到的对胃食管反流吗？对，胃食管反流，就咳嗽伴有烧心啊、反酸啊，要考虑胃食管反流。所以你要治疗胃食管反流，而不是单纯的治疗咳嗽。这样就是药到症状就缓解就好了。那么还有一种咳嗽你要警惕的啊，比如说它反反复复的一种干咳没有痰的咳嗽，然后咳了2个礼拜，咳了3个礼拜一直不好，它又伴有一些痰里带血丝的，就干咳伴有痰中带血丝的药物治疗以后没有达到预期的疗效，那我们看看要想到什么？
想到是不是可能有什么东西卡住了？对，辣椒片有的时候，对，有的时候一个小芝麻，哎，这个就要非常小心啊，因为很多我们就是病人的话，他咳嗽，他有的时候会熬，他就不大来看，但痰里带血丝他一定会来看，他出些血他会怕会来看，所以呢，我觉得如果这样的情况下，你一定要到医院里去拍个 CT 检查，因为这样的情况呢，一个也要排除一下有没有这种异物的问题啊，比如说什么东西吃东西不小心呛进去了，有的家人吃比较快，他把骨头就吃进去了，他就不知道，就反复的咳嗽。哎，我们前2天有个病人，他把给孩子剥虾，他用嘴巴剥虾，把这个虾扑通就吞到气道里去了，所以他会非常明显的咳嗽。但是这个虾，它有很多的角就咳不出来了，所以到我们医院里以后，我们用气管镜把它取出来，这也是一个，所以肺是很容易受伤的。所以我们在临床判断过程当中，看看如果说一般的咳嗽，不要太担心。还有个问题你要关注一下有没有肺癌的问题，因为肺癌的话发病率还是蛮高的，在恶性肿瘤当中，我们国内肺癌的发病率应该是排在第1位的。所以呢，对这样的症状的话，你要小心，因为肺癌都是长在支气管腔里面的，基本上。所以呢，如果有反复的咳嗽啊，有痰中带血丝啊，要看一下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病症存在。说到这儿呢，我们可能作为很多儿女的话，要关注一下我们妈妈的咳嗽啊。可能我们在传统认知里面，吸烟可能是肺癌的第1大的主因，但是因为我们中国的烹饪方法，它可能有的时候要爆锅要炝炒，所以很多的妈妈咳了很长时间的时候，我们应该及时的带她去就医。对，如果你长期在高的这种烟雾的这种刺激过程当中，可能对呼吸道上皮的这样的改变还是有一些促进作用的。所以呢，这样我们在炒菜的过程当中，特别是有基础疾病的炒菜的话，油温不要太高，蒸煮为主，不要被动吸烟，空气流畅就可以了。一定要买大吸力的油烟机。这是一个对。我觉得我最要说的就是咳嗽真的不用太可怕，并不是很多的咳嗽就是一定是一种疾病，它是一种症状，是很好的。你比如人很多的地方下，你清爽治咳嗽，也对自己保护作用。咳嗽也是个自我保护作用，它你一个饭粒吃进去了，它拼命就咳了嘛，把你个饭粒给咳出来，所以这种保护作用，只要你到医院去看，没有一种其他的器质性的疾病的话，咳嗽随着时间的过去，它会好起来的。眼下社交媒体非常的发达，很多的家庭成员当中呢，在自己的手机上都有一个家庭群啊，叫相亲相爱一家人。那么，有的时候自己有些头痛脑热，哪个地方不舒服，大家都会在家庭群里面相互交流一下。其实里面还有不少的偏方，也有些不少的诊断啊。接下来呢，我们就把曾经出现过的这样一些身体方面的一些关于咳嗽的小情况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请非常非常专业而且资深的周主任来给大家评判一下。那么这种诊断或者处理方法到底科不科学，到底站不站得住脚？我们首先来看这是群里面的爸爸这么说：“哎呀，这2天呀天气不太好我有点咳嗽感冒先吃点药压一下这症状不就是感冒吗？自己好了就行了，你们不用过分的担心不用那个着急去医院。”爸爸的这种说法科不科学，站不站得住脚呢？因为天气不好的话，感冒咳嗽非常常见。实际上他们说一咳嗽就认为是感冒了，实际上我觉得稍微咳2声，没有伴有发烧，不需要治疗。然后吃药的话还是要有选择的，因为药物当中吃药的话它还是有副作用的，没有副作用药那就是安慰剂。所以跟爸爸在说的有点感冒咳嗽，如果说没有一种发烧的一种症状，可以用点中药制剂这个养肺的或者一种有清凉的吃点就可以。老话讲的叫是药3分毒，药都有副作用，但是在治疗过程当中，我们要取它的治疗作用，要规避它的副作用，所以要到专业医生给你建议，不是说我一感冒一咳嗽马上就吃药，吃点抗菌药物，不需要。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哥哥是怎么来说的。每年这个呼吸道都有新病毒的，老爸你是感染了新的病毒吧？这个流感和感冒扛一扛就好了，越吃药越有抗药性。是哥哥家里有的时候有症状的时候会
家庭群每个都发表一下自己的观点啊。那么有的时候说哥哥的这个看法不一定说他没有道理，因为在病毒感染的过程当中，如果这个他有咳嗽加有发烧的话，比如急性的传染性病毒感染，他一定会有发烧。如果光是一些咳嗽的话，你可以清洗清凉解毒的就可以。所以这个哥哥的观点的话，如果他没有一些新的一种发烧的症状，光是一直咳嗽的话，可以看几天是可以的。好，我们来听听老妈是怎么说的。哎呀，你这是鼻炎吧，治不好的，忍着吧。啊，哎，我去给你弄个加湿器吧。加湿器对，到底对咳嗽有没有什么样的缓解有没有帮助呢？加湿器的话，因为跟环境是有关系的。那鼻炎的话，它是一个像哮喘一样的，它能够缓解，它不能断根，也就是说生理以后它也可能再发一下。所以对这样的鼻炎的话，有症状的时候，全部用药处理一下，症状很快会缓解。那加湿器在家里，如果你有环境有问题的话，你加湿器可以的。但是你说用加湿器来治疗鼻炎，没有这个说法。特别是如果加湿器用不好的话，很多朋友他指望你添水，但是没有定期去清理的加湿器。对，那加湿器的盒啊，我觉得都有必要来检查一下。是，对，有加湿器有的时候你不清理的话，可能还是一个就是感染的传播源。比如空调也是一样，空调外面的里面的膜要清洗，这个滤网要定期的清洗，就这个问题。你看妹妹就非常细心，她说不能使用加湿器啊。加湿器会引发肺炎的，这个说法对不对？不对，不对。肺炎的话，说到肺炎的话，它一定是细菌或者病毒引起的肺部的炎症，我们叫它是肺炎，啊。所以加湿器的话，如果你定期的清洁啊等等弄好的话，不会。不是我那么空调跟滤网更厉害了，里面看上去更对吧？所以我们医院里每几个月就清理一下滤网。而且很多的家庭只去注重对于空调的清理，其实在洗手间里面的这个排风扇上面也是有滤网的，也要及时清理。爷爷又说了小孙女最近也有点咳嗽啊，我刚从医院买了个雾化仪，在家里做简单方便还省钱。这种说法可不科学？雾化仪的话，我们是一个治疗的一个手段。小孩子用雾化仪是蛮多的，特别用在什么情况下？比如说呼吸道感染啊，或者是引发的哮喘，引发的气道高反应。那么我们这雾化仪是加用一些气道的解痉药，会有好处。从医院里开了以后，可以带个雾化器回来，在家里自己做雾化。它是短期的治疗过程当中用，好了以后就可以停用，不是说能预防雾化器预防不会。如果你光是买个雾化仪，里面用一些生理盐水没有症状的话，家里不需要用。雾化仪我们总结一下，最重要的是里面的药，而里面药的使用呢，又要遵医嘱，这样才能起效果啊。好，奶奶说了，哎呀，多吃药不好，这雾化仪对小孩子也不好，我煮点冰糖雪梨水呀，它更有效。对，我觉得奶奶说法是目前来看是有非常多的家庭都在这样用的，包括成人也是一样。我觉得这个我不反对啊，因为真的从民间这么多年传下来的话，用点川贝啊、冰糖啊、雪梨啊等等，确实对肺还是有润肺的作用。如果可以做到的话，因为不反对，就像食疗的一种，没问题。那么之前还有这个大橙子里面放花椒，这个蒸一下，从您的科学角度来讲，没有，这科学角度，都没有认证过这样的，是不是对有好处？但是在民间治疗过程当中，因为咳嗽很多部位，一个是疾病的治疗，一个是心理的治疗。他觉得我冰糖啊、川贝啊这样在炖的话，对我病也有好处，他就好起来了。对，有的时候还是因为对每一个个体的人，还是心理治疗跟生理治疗都很重要。悄悄告诉你一句老话：秋吃白，病不来。秋天天气变干，温差大，皮肤嗓子都容易干干的。这时候多吃些白色食物，简直就是润肺小法宝。像雪梨、银耳、山药、萝卜，它们不仅滋润，还富含膳食纤维和维生素，能帮我们保护呼吸道，增强免疫力。下面相亲一家人里面呢，这应该是我啊，这个头像非常的可爱啊。老师说不要自己随便治疗，去医院看看，小心咳嗽久了会变成肺炎。这个对，如果咳嗽久了是要到医院去看，但是咳嗽久了它都不一定会引起肺炎。肺炎的话，第一个知道它先咳嗽，第二个出现发热，第三个开始有痰，
最后发展就是有点气喘了这个过程。所以咳嗽是肺炎的一个症状，但是咳嗽如果这个咳嗽不是细菌跟病毒引起的话，不会变成肺炎的，不会。刚才周医生的分析非常的实用啊！听说今天周医生带来了呼吸内科的护士长。接下来的时间，让我们有请护士长登场，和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第一医院内科科护士长，我从事呼吸的护理工作已经23年了。那么今天给我们带来了什么样的科普内容呢？我想给大家今天带来的是我们呼吸内科特色的呼吸操。因为刚才前面周主任也讲过了，我们呼吸内科跟别人不一样，因为它用药很多时候会有药物的副作用，但是呼吸它可以用非药物的气道扩清作用或者康复操这些来减轻药物的副作用，所以我们把药物跟非药物结合起来，才能达到我们呼吸的这个护理的作用。太棒了！今天我们的观众朋友可是非常的有收获啊，因为现在很多的上班族啊，包括学生朋友，可能他在宿舍里面啊，在办公场地就可以一起来做一下这个呼吸操啊，来减轻我们的这个咳嗽的症状，早日康复。那下面的时间就请护士长带领我们大家来做一下。今天我带来的呼吸康复训练操，主要是把呼吸跟我们的广播体操结合在一起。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提高呼吸的功能，然后呢，气道扩清的作用，减轻咳嗽。那么接下去我们来演示第一节。第一节，颈部运动，抬头，呼气回位，吸气左转，呼气回位，吸气右转，呼气回位。再吸气抬头，呼气回位。好，这是第一节。我们主要是把呼吸跟颈部运动结合在一起，这样起到气道的扩清作用，又可以增加这个肺活量啊。第二节，扩胸运动，左脚向外跨一步，双手抬高重叠于胸前，吸气扩胸，呼气回位。右脚向外跨一步，双手抬高重叠于胸前，吸气扩胸，呼气回位。第二节的话是把呼吸与扩胸运动放在一起，然后在吸气的时候尽量用鼻子吸气，呼气的时候用嘴巴呼气，嘴巴呢呈口哨状。第三节，短身运动，吸气左脚向外跨一步，展开双臂，呼气身体向左旋转，吸气回位，呼气整理。吸气右脚向外跨一步，展开双臂，呼气身体向右旋转，吸气回位，呼气整理。这个的话主要是把呼吸跟旋转运动在一起，每一个吸气或者呼气的动作要缓慢的进行。原来的话，普通人都是吸气跟呼气的比例是1:1.5到2。那我们现在要求的话，就是呼气的时间延长，吸呼比是1:2到3，所以每一个动作都缓慢进行，呼气的时间延长。第四节，旋腰运动，吸气左脚向外跨一步，双手叉腰，呼气旋转臀腰部，吸气回位，呼气整理。吸气右脚向外跨一步，双手叉腰，呼气旋转臀腰部，吸气回位，呼气整理。第五节，侧屈运动，吸气左脚向外跨一步，左手叉腰，呼气右臂贴耳侧身，吸气回位，呼气整理。吸气右脚向外跨一步，右手叉腰，呼气左臂贴耳侧身，吸气回位，呼气整理。第六节，蹲起运动，
吸气，左脚向外跨一步，双手抬高，呼气下蹲。吸气回位，呼气整理。吸气，右脚向外跨一步，双手抬高，呼气下蹲。吸气回位，呼气整理。我们前面的6节动作都已经做完了，最后1节呢只是踏步运动。这个节奏的话，可以根据自身的，比如说年纪轻的、没有基础疾病的，我可以稍微速度快一点；有基础疾病，比如说我有 COPD 的、有哮喘的，或者有支扩的，那这个时候可以速度稍微放慢啊。那我们开始第7节的踏步运动。第7节，原地踏步，节奏和抬腿高度可依据个人身体情况量力而行。跟不上我们这个节奏，您可以按照自己的节奏完成8个8拍。如感觉比较轻松，可增加抬腿高度，加快频率。最后2个8拍逐渐减慢，放松。今天我非常高兴邀请到了周主任，给我们深入浅出的讲解了咳嗽这样的一个我们的生理的现象。从战略上的话，没有必要谈咳色变，但是我们要具备判断咳嗽这样一个症状的一些能力。重要的指标就是，如果出现了发烧这样的症状，要及时到医院进行就诊。非常感谢您做客我们的节目。好，本期节目到这里就接近尾声了，来吧，好身体，天天有活力。朋友们，再见。